这是一代花木兰剑舞者的海报，还是用双手扶着大刀，也不知道是不是故意的。这张海报还故意突出了一点，这是二代剑舞者的海报，换成了单手耍大刀，站位确实比一代好看多了。这是三代剑舞者的海报，换脸的同时在腰间增加了两把小刀。这是四代剑舞者的海报，在三代的基础上增加了一块大红布，画风一下便差了很多。这是一代剑舞者的局内模型，那时候的女英雄穿的都非常清凉。不得不说，剑舞者是一款不错的半生皮肤，早期的特效颜色就和原皮不一样，换成了和衣服差不多的蓝色。在那个早期半身皮大多数都和原皮一样的时代，这款皮肤无疑是性价比很不错的半身皮，只是当时金币太少，一代的花木兰还没玩多久就迎来了重做。眼前就是增加红色布料后的剑舞者模型，去掉红色布料就是一代剑舞者的样子，大家可以自行脑补。静如影，急如风，烈如火。